大家好，欢迎大家观看经纬 PS 教程。那我们在上一节呢了解的是替换颜色命令，也就是这里的调整菜单里的替换颜色这个命令。那我们这一节呢再来了解一个颜色替换方面的工具，那就是在工具栏，在画笔工具那个叠加工具下面呢，这里就有一个颜色替换工具就在铅笔的下面，颜色替换工具。那我们选择颜色替换工具来看一下它是怎么来用的。我们先来看这个工具，它在画笔的工具组里面，这个颜色替换工具，那么点击它之后呢，这个光标呢也是显示画笔形状大小的这种光标，所以说它的用法跟画笔呢是不是就很相似？也就是说这个工具的用法那就是直接在画面上来画，那么画到哪儿了，这颜色呢就替换哪儿的颜色。那这个阿凡达它这个皮肤是蓝色的，咱给它把这个颜色呢替换成紫色，这样就选这个紫色。那么我们就拿这个画笔呢在这个皮肤上画就可以了，画一下，这样这个颜色就改变了，是吧？那还可以来调节画笔的这个选项。那现在这个是非常硬的画笔我可以调的柔和一些，把这硬度降低，降到最低。画笔大小呢也可以调整一下。另外还可以调节这个角度圆度还可以结合这个压感笔这些东西可以把这个肤色就这个颜色就替换掉了原来是蓝色，把它变成紫色紫色的阿凡达。就这样，我简单的画了一下，就把这个颜色就改了。那这样看起来这个工具非常简单，就是拿这个画笔，然后呢选择相应的颜色往上画。那画上去之后呢，就可以来把这个颜色替换掉，把这个原来画面上的颜色变成我们要改变的颜色。那值得我们注意的是这个工具的选项栏，我们看它的选项栏这里呢有很多的一个调节的选项，这调节的参数。那么这里呢调节了之后呢，会给我们带来的结果有很大的影响。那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第一项这个预设，还有这个画笔这画笔的调节，这个就不用多说了。那么这里呢有模式，这个模式里面有下拉菜单，那这里就很重要。那选项里面有色相、饱和度、颜色、明度。咱们来看一下我之所以为什么这个工具现在才讲，那是不是就是因为这个模式这儿咱们以前是不了解的。那经过 B 篇的学习呢，现在这个模式大家应该都了解了，都熟悉了也就是我们讲这个图层现在这个没有图层，再把它解锁，讲这个图层的混合模式，这里色相、饱和度、颜色、明度就这里的混合模式。也就是说我们要替换颜色是以什么样的类型来替换，就在这里来选择相应的类型，把它改成色相模式。那这个时候我们替换的颜色呢就是对这个图像上原有的颜色来改变色相改变它现有的色相，而不改变它的饱和度和明度。这个刚才我们这个刚才用的是颜色模式，这个替换起来这个效果呢明显就不同了，是吧？这是来改变这个色相我就不多画了。那我们现在返回一下，换一种。如果是饱和度呢，那就是使用我们选择的颜色的饱和度呢来进行替换。比如我们选择一个饱和度非常艳的，我们把这儿顶到头这个什么颜色都无所谓，就比如说这个绿色顶到头，这饱和度其实是非常的高的比如看这里的 S 值，100%的 S 值，点击确定
然后来画。那这个时候画上去的颜色，替换上的颜色呢，并不是绿色，而是饱和度增强，饱和度呢非常强的蓝色啊，对它现有的颜色呢来增加饱和度，来替换上这个新的饱和度的颜色。这个我想也不用多说，因为咱们在混合模式的时候呢，已经把这个说的非常详细了啊。饱和度还有明度，那明度呢就是根据这个颜色的明度啊，就是这个 B 值啊，用比较暗的颜色替换的话呢，这个颜色都变暗了啊，这明显的变暗了啊，用比较亮的颜色再替换呢，这就变亮了。那最后颜色模式，这个咱们也讲过，颜色模式就是给这个图像上来加色特别适合于什么，就是黑白照片上色是吧？给这个图像来加色，选择什么样的颜色，这回给它变个绿的，绿凡达，绿的阿凡达，选择什么样的颜色，然后呢就往上放，往上加这个颜色。它是这种以加色的形式呢来替换这个原图上的颜色这就不画了这就这样了。这就是4个混合模式，选择不同的混合模式，这个替换的感觉是不一样的。那再来看这里有取样，这些取样呢就是代表着来选取这个颜色的范围。那第一项是连续取样，连续取样就是我替换颜色，那可以把它改成色相。那我替换颜色呢，就是点到哪儿就取哪儿的样。比如我点这个肤色，那直接呢就来替换肤色的颜色。那如果我来点这个黄眼球呢，就是来替换黄眼球的颜色。而且只要鼠标不松呢，也能够把这个黄眼球呢一起来替换掉所有的颜色呢都可以来替换掉。这个就是连续的来取样。那再来看后面这里第2个呢，就是一次取样。我们选择它取样一次，如果我们在这个画面上呢，就是点一下这个鼠标，那么替换的颜色呢就是这个鼠标第一次点的这个颜色。但是这个替换的过程呢是不能松开鼠标的，因为你松开鼠标再点第2次的时候呢，它又是来取的新的这个取样了。咱们这个现在容差这个非常的高，容差高了的话，同类色这个范围非常的广，效果不明显。我们把这个容差降低一点降低一点，然后就使用这个一次取样。我们在这个画面上点一下，比如想替换这个蓝色深蓝色的条纹，我们就把第一次点击的这个地方呢放在深蓝色的这个条纹上，点一下不松开鼠标，不松鼠标这个左键，然后呢开始来替换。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只要类似于这种深蓝色的这个颜色呢就被替换了。但因为容差非常的小它这个替换的区域是非常的窄的只有近似于这个颜色的地方呢被替换掉了。这跟刚才那个连续取样这个很明显不一样是吧？那个黄眼睛这块呢，你再怎么擦对于这个黄眼睛，黄色的眼睛这都不受影响，包括这些暗部的颜色这些颜色都不受影响。除非我们现在松开了鼠标，再来在这个黄色的眼睛上点一下这个是又重新取了一次样再来画这个取样的范围有点太窄了眼睛只有一点点变绿了，这边这个的这个取样的颜色太窄了，这个容差值太小了稍微大一点的话，这个范围就大了还是用这个点一下，不松开鼠标，它可以替换这些蓝色。那么下面的这个黄色呢，这是不受影响的这就是2种取样的这个区别。给大家得实际操作一下，用一下才能够体会出来。你看，只有对这个偏蓝的颜色有影响。
啊，得结合这个容差，记住要结合这个容差，这个取样的范围。那这个范围呢，其实就跟这个调整、替换颜色、选区，就是咱们这个要替换的部分的这个选区，好，这里有一个颜色容差，那这里的这个意思呢是差不多的啊。大家这两个工具啊可以结合在一起来学习。好，这个是两种取样的方式，咱们把它返回一下。再来看后面第三种取样的方法就是背景色板，这个就比较简单。我们选择背景色板呢就可以来只替换背景色设定好一种背景色，只替换背景色的区域。比如说我们把背景色替换为黄色这种偏黄的颜色，那这个时候就可以直接把这个黄色的部分替换了。那么其他的颜色呢几乎是不受影响的就是在背景色里面来设置这个颜色的选区。你可以把这背景色再设置成这后边这个背景的虚的这种发洋红的颜色，然后呢也可以把这洋红的颜色替换成绿色。那只要偏洋红点的颜色，耳朵这儿的颜色偏洋红的都可以去，嘴巴都可以实现替换。好，再来看一下后面还有限制。咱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子这有两组图形，通过这两组图形呢来了解一下这个限制。那么先来看第一种情况是不连续。不连续是什么意思呢？我们选择了颜色替换工具，那不连续的状态下，把这个画笔调得足够大，我们这时候呢把画笔的中心放在第一块颜色上，然后来给这块颜色来替换现在前景色是这个浅蓝色，我们给它点一下来替换，这个时候颜色替换了，第一块颜色呢被换掉了，那么第二块颜色呢处于画笔的这个大小的范围内，这一部分呢也实现了颜色的替换这个不连续也就是说这三个色块之间并没有相连，但是呢也可以受到这个替换工具的影响只要在这个画笔的范围内。好，返回一下，如果我们选择连续，那么连续呢它就是只是来影响连续的像素范围你画笔扩得再大，如果它不连那也没招。那比如说现在还是在这个第一块这个颜色上点一下，第一块被替换了，那第二块呢不受影响。那我这个画笔大小很大，完全是可以影响到第二块的覆盖到第二块这个范围了，但是呢第二块没有受到影响。那这就是连续，它只对连续的颜色能够产生这个画笔范围内的一个整体的替换颜色。比如说右边这块是明显很明显它是连续的，那这个时候你使用连续这个你点一下，那这个肯定就一点问题都没有这个画笔大小它这个大小覆盖到什么地步，就可以把这个颜色呢都能替换掉。那最后这里还有查找边缘，那使用查找边缘这个选项，那这个也不用多说了，就是替换颜色的时候呢，对于边缘就可以来实现一个强化的作用比如说把这个容差值降低一点替换这个一系列颜色，那这个时候呢它会对边缘部分呢，那它对于边缘的部分呢有一定程度的锐化。那当然这个在这里呢差距也非常的小，效果也不是特别的明显这个遇到的情况也很少。那好，最后这里还有容差消除锯齿还有压感笔这个功能容差不用说了，这是改变替换颜色的范围。那么消除锯齿呢这就是取消那个抗锯齿的效果。下面这个手写板这个功能这个咱们讲画笔的时候也都说了。这个颜色替换工具大概就是这样。那么它呢也不是什么一个重点的工具可以当做一个辅助的工具来用
那大家想一想，我们使用颜色替换工具来替换这些颜色，这些呢，它是来直接对这个原图进行的操作。甭管怎么替换，怎么来加颜色、变颜色，它是对这个原图呢产生的改变。所以说这种工具啊，对原图产生影响，这种呢也算是一种有损的操作。那么我们如果想进行无损的操作，无损的替换颜色，大家把这个思路拓展一下，想一想，我们可不可以用另外一种思路来进行这个替换颜色呢？咱们返回一下，咱们想一想，这里的模式有色相、饱和度、颜色、明度，其实替换呢就是用这种4种模式。那我们在图层，我们把这个解开，在图层的混合模式里面也学到这4种混合模式了。那我们进行颜色替换的时候呢，就可以来新建一个普通的图层。那现在这新建了一个普通图层，然后呢我们就使用普通的画笔工具，然后可以来改变它这个画笔的相关属性、相关选项，然后呢在这个上面呢来画颜色，比如说来画这个紫色这些眼睛也不管它了，那就把它画一个紫色，画上去，简单的画一下。画好了这个颜色，我们来改一下这个图层的混合模式，那不就行了吗？比如改成色相，这个时候不就也就实现了变色了吗？也就是替换这个颜色了。好，跟这个颜色替换工具这里的色相直接往上画的效果呢是一样的。但是我们用画笔结合这种图层的混合模式来做呢，这个不会来影响到原图，不伤害原图，这是一种，而且呢它的编辑性、它的可操作性呢都是非常的强的。你想吧，这都是单独独立的图层，咱们可以加蒙版嘛，加上蒙版用这个把眼睛的这个部分擦出来，这个调节性就很高了还可以来进行很细致的一些这个修饰可以放大了，可以把这个调色做得非常的细还可以来用这个不透明度来改变这个不透明度这个级别，还可以来调色嘛，比如说我们在 Ctrl+U 换种颜色，你看这两个颜色可以跟着一起变。那么这个颜色替换工具，这个它是打死它也做不到的。所以说咱这个学颜色替换工具，并不是说我学了它呢就是我必须要用它必须用这个工具来替换颜色。学呢是学的它的思路学了它不一定要用它，但是呢你要懂它，通过它来扩展自己的思维。那我们使用这个图层的方法呢，这是无损的、可编辑的、可操控的，还可以呢改变混合模式嘛，这不是有4种吗？有色相，还可以来饱和度，这饱和度增强了还可以来使用颜色就是来增加颜色，这脸变得非常的红了或者是明度，对明度降低了。那还可以来新建好多图层嘛，来进行分层的很细腻的操作。所以如果我们要进行这种非常精细的一些变色呀、调色呀、加色呀，或者这黑白照片的上色呀都是在一个一个的图层来分开进行操作的。那很少说是用这个颜色替换工具就在一个原图上就啪就进行了，那就很少那种操作呢也是不提倡的。所以说咱们学习 PS 这些工具命令，不是简单的就为了学它用它，而是要开启一个思路学会一套方法，自己总结出经验来，才能让你的工作更有效率，让你的作品呢更加的精彩。那么好的，咱们这一节就说到这儿，下节再见。